今天还翻到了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东西啊，普通话绕口令挑战赛。每年九月第三周，全国推广普通话宣传周。今年第24届推普周定于9月12到18日。试试这几段绕口令，你能到几关啊？我就随便看一下，我没练过啊，有可能中间有我练过的。呵呵音挑战，第一个我练过，粉红墙上画凤凰，凤凰画在粉红墙，红凤凰，粉凤凰，红粉凤凰，花凤凰，红凤凰，黄凤凰，红粉凤凰，粉红凤凰，花粉花凤凰，这个还好。呢呢练习啊，我看一下这个。六六妞妞去放牛，大牛小牛有六头，六六拉着大牛走，溜溜拉，溜溜牵着小牛六，六头牛，牛六头，六六妞妞，溜溜溜溜，溜溜溜溜都爱牛啊！再来一次啊，这个我第一次读啊。六六溜溜去放牛，大牛小牛有六头，六六拉着大牛走，溜溜牵着小牛六，六头牛，牛六头，六六溜溜，溜溜溜溜都爱牛。平翘舌挑战。山羊上山，山碰山羊角，水牛下河，水牛下河，水没水牛腰。还好。第二阶段是啊，这个的话以前玩过。四是四，十是十，十四是十四，四十是四十，莫把四字，莫把四字啊！再来一次，错了，不好意思。四是四，十是十，十四是十四，四十是四十，莫把四字说成十，休将十字说成四。若要分清四十和十四，经常练说十和四。OK， 挺有意思的啊，这个我知道。人要行，干一行行一行，一行行行行行。中和啊，这个我练过，这个有意思。出东门过大桥，大桥底下一树枣，拿着杆子去打枣，青的多红的少，一个枣两个枣三个枣四个枣五个枣六个枣七个枣八个枣九个枣十个枣九个枣八个枣七个枣六个枣五个枣四个枣三个枣两个枣一个枣。这是一个绕口令，一切说完才算好啊！这个是我练过的。打南边来了个喇嘛，手里提了着五斤塔嘛，打北边来了个哑巴，腰里别着个喇叭，提了只塔嘛的喇叭要拿塔嘛换哑巴腰里别着的喇叭，别着喇叭的哑巴不愿意拿喇叭换提了只塔嘛的喇叭的塔嘛，拿着塔嘛的喇叭急了，拿手里的塔嘛打了别着喇叭的哑巴一塔嘛，别着喇叭的哑巴拿喇叭打了提了只塔嘛的喇叭一喇叭。还是得练，对，像我直播的时候说过的。要是我当年上了就是艺术学院的话啊，其实我4年的时间就不说4年都在练，起码就是两年三年的时间都是在练这个基础的东西，就趁着我有空的时间一点一点的补回来吧，就任重而道远，一点点来。